口口声声表态要严格执行对俄制裁的美国，眼下却在航空航天的问题上自行退让，使用了卢布对俄支付。一起来看详细情况。Hello， 各位老铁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密财户，我是虎妞。近段时期的俄乌战争局势相对来说不是那么大起大落，俄军在东乌地带的北顿涅茨克展开有条不紊的攻势，有序向前推进，不求速战速决，但求稳扎稳打的稳步推进。实力与俄军相比可谓天差地别的乌军，也正在逐渐丧失对北顿涅茨克的控制权，防区正在被逐渐压缩，战场形势可谓非常不利。这一点不光是得到了俄罗斯国防部的官宣证实，同样也得到了乌克兰方面的承认。就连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也表示，目前北顿涅茨克的战况于乌军来说确实处于非常不利的状态。战场上的战事在有序推进，战场下没有硝烟的博弈也同样在紧张进行。比如说，以美国为首的西方世界和俄罗斯进行的制裁与反制裁的激烈互搏，一则最新传来的消息尤其值得关注。根据俄罗斯国家航天集团总裁罗戈金的表态，此前一直被外界关注的美国是否会按照俄罗斯的反制裁令，使用卢布结算来向俄罗斯支付航天员费用一事，现在终于有了结果。罗戈金在接受采访时称，美国已经使用卢布向俄罗斯支付了规定的航天员费用，为美国宇航员马克·范德海购买了一张俄罗斯联盟号航天飞船的座位票。但值得一提的是，此次向俄罗斯支付航天费用的美国合作单位却并非美国国家航空航天局，而是一家美国民营航天企业，名为公立航天公司。要虎妞来分析的话，此种情况其实是美国在使用卢布对俄支付过程中搞出了一个小把戏。在俄乌开战伊始，美国总统拜登就曾放出豪言，宣称要靠制裁让俄罗斯卢布变成废纸。但是事到如今的情况明显和拜登当初放出的豪言是截然不同的两码事。卢布的汇率在俄罗斯推出不友好国家必须使用卢布支付的反制裁令后，像是坐火箭一般一路猛涨，居高不下。不单的是那些离不开俄罗斯能源的欧盟国家，除了按照俄罗斯的要求进行卢布支付以外，别无他法。甚至就连带头对俄制裁的美国自己，在俄罗斯有着独一无二、无可替代性的国际航天合作这种事上，也是别无选择的，只能按照俄罗斯的要求进行卢布支付，为自家宇航员购买一张俄罗斯航天飞船的船票，好送上太空。不像过去以往的美俄航天合作那样，以美国国家航空航天局的名义进行支付，而是改为民营航天公司支付。这实际上就是美国的官方态度，依旧不承认俄罗斯的反制裁令。但是除了和俄罗斯合作之外，又没有别的选择，要么坐俄罗斯火箭上国际空间站，要么就坐在地球上用天文望远镜看国际空间站。遵从务实主义的美国人最终硬着头皮选择了前者，但是又放不下面子，到最后也只能来了个这么一手，显得面子上很好看，但却没有啥实际意义的中间商对俄支付。这里面的弯弯绕具体是咋回事，只能说明眼人都知道。实际上表面上口口声声大喊对俄制裁，私下里通过各种途径用卢布对俄支付的国家也不是美国一个。类似的事在欧盟那边早已开始，对俄罗斯能源有着巨大量需求的欧盟国家可谓一刻也离不开俄罗斯能源。按照俄罗斯总统普京先前公布的俄联邦财报来看，仅今年1季度俄罗斯就产生了 2.4 万亿卢布的财政盈余可供自由支配。反观欧盟自己的自嘲说法，则是俄乌战争开战的头1个月，仅在购买能源这一块支付给俄罗斯的费用，就因为能源价格的疯涨而高达350亿美元。与之作为对比的则是开战头1个月，欧盟提供给乌克兰的各项援助总额仅为10亿美元。两项对比之下相差35倍。欧盟支付给俄罗斯购买能源的费用，足够把俄军在前线上整月的军费开支全部包圆，甚至还有盈余，余下的钱可被划入俄联邦财政另作他用。这也就是俄罗斯财报第1季度盈余 2.4 万亿卢布的最大原因所在。综合来看，不管是欧盟国家还是美国，都是口口声声的大喊对俄制裁，搞金融核弹对俄经济封锁，但最后的结果都是在各种各样的领域实在离不开俄罗斯，剔除了俄罗斯就根本玩不转了的前提下，
要么是私下里悄悄进行，要么就是中间商倒手的办法，使用卢布对俄支付。到头来还是绕不开俄罗斯推出的反制裁令，放出的豪言成了空谈，微信扫地是小，卢布的汇率居高不下才是大。一通制裁下来，没怎么伤到俄罗斯，让俄罗斯大赚了一笔不说，还把自己折腾得够呛。现如今承受着能源与粮食双重危机的欧盟，就是活生生的例子。最后，虎妞还得再强调一句，以美国为首的西方世界向俄罗斯的制裁失败，同样也向我们证明了一个很重要的现实问题：对一个能源、粮食以及绝大部分生活必需品都能实现自给自足，还能大量向外出口的大国进行制裁，这本身就是一件非常无脑又可笑的事儿。经济制裁重创对手的前提是你自己得活得下去，能吃饱穿暖，衣食无忧。若连自己的衣食住行、基本生存物资都离不开对手的供应保障，还坚持要大搞什么制裁封锁，那么所谓的金融核弹到头来也只能让世人看了笑话，徒增笑料，仅此而已。